好，说到鸡蛋的批发价屡屡创下新高，很多餐饮业者呢现在跟着调整含蛋菜类的价格。不过在这新竹地区，民众就发现说，有一间小吃店，它便当里面七八样菜色哦，不但有菜有肉，还有整颗的卤蛋，满满的一个便当多少钱？60元。所以到小吃吃饭的这个顾客，大家都说老板太佛心，实在太划算。青菜、豆干、胡萝卜，再放一颗大卤蛋，便当里有六七样菜色，最后再加上两块香喷喷的卤肉，这样菜色丰富的便当竟然只要60块。啊，菜色也都不错啊，东西也好吃啊。我是很适合吃的，就是老人家那个传统的伙食的，不会太咸，也不会油，也不会太多。那蛮好的，其实50块这样子卖真的很便宜了。位于新竹市东大路这间小吃店，虽然店面不大，但客人却不少。原来老板卖便当太受欢迎，因为50块钱的菜饭就有整颗卤蛋，如果民众多付10块钱，便当里就再加2块大卤肉。不过在物价飙涨、蛋价飞扬的时间点，老板也有点吃不消。菜饭是50啊，如果说再加1块肉的话，就60。对对对对，啊，有时候我都给的，有时候1块2块不一定。划算吗？这样划算吗？划算，我们现在就等于说，我老公做下去了。人家一个卤蛋你就卖到15块，你卖这七八种菜，根本就是。七样青菜一个蛋，菜饭便当只要50块，小店每天卖出1-2百份。虽然老板贴钱做生意，不过鸡蛋越来越难买。看着墙上挂着人情味，老板也只能说，虽然便当价格不变，但鸡蛋就只能尽力而为。记者严龙，新竹报道。